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我们去拯救一下迪迦奥特曼吧。因为我听说这个迪迦奥特曼被怪兽抓到了密室里面啊。来，我们现在带着狙击枪进去看一下吧。我倒要看一下是什么怪兽这么厉害的啊！走，我去！原来是一群人类啊！你看，这群人类呢，竟然把我们的迪迦奥特曼放进了冰箱里面，看到没？哇塞！难道这群人是要把我们的迪迦奥特曼给冻死吗？来，我们现在慢慢的过来看一下啊！哎，你们在干嘛？我去！你看，哎，完蛋了！原来这群人是变成了丧尸，因为你看，我一过去，他们就要把我给打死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这样子的话，我就要不客气了啊！我们现在再次过去，但是这一次过去呢，我要把他们都给消灭掉啊！我的天啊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，兄弟！难怪这迪迦会被抓起来，因为他们已经变成丧尸了。你看，疯狂的来到我的身边在打我啊！哦呦，走远一点。话说这群人类变成丧尸以后啊，是真的不要命的在对付我。好，不过他们呢，全部都被我给消灭掉了。来，我们现在赶紧的把迪迦从冰箱里面拉出来吧。哇，你看身体的都冻得僵硬了啊！好，拿出来。那今天就玩到这里，我是小坤，拜拜。